不由你做，不能带走你，对镜头要开心的笑。不如你他如果你红包任何红包一给的，你也不能下来。什么？那有什么反应？就真实的反应，就接对你的5号你薪水，我已经大概知道多少。谢谢。你知道吗？难道你会不会啊？新同学就亮相头一轮就没了。科比，打几分？3分。我的，不要放！来个！哎！叫你好好打。热，漂亮。来了。
可以继续出。所以现在老队友队就得了1分。这是一招有点熟。那9碗包的接都不进。对啊，2分。前面2个都要做。跟着我走，跟着我走。大家一起看自己。怎样？不开心吗？为什么不开心？为什么不开心？开心，开心，开心，开心。为什么开心？我问你，开心？你告诉我，你告诉我，你数学好不好？还不错。你告诉我们怎么把它弄完？平均，对，多少？我那个这样我不知道怎么用，这样你也不知道啊？还是买超免分大的。如果我是学数的话，我说像这样不对，像那个拿走，拿走，刚才都是靠你，你看不出来吗？哎，我把它抽出来。这个要抽出来，那你不好意思抽出来，抽出来，这样，还有，蛮多的，我以为100块是，声音不会录进去吧？声音不会录进去，真的假的？哦，我先不要讲，谢谢。